国家财政实力日益壮大。70年来，全国财政收入从1950年的62亿元增加到2018年的183352亿元，年均增长12.5%，增长了近3000倍。也就是说，现在一天的财政收入就相当于新中国成立初期8个年头的规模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